苗栗议会临时会最后一天，议长周东锦和议员陈光轩再度交锋。所以我话都还没讲完，然后我麦克风就被切掉。哦，老实说，我个人心里是非常不舒服。表达不满，讲的是前一天发言遭打断，麦克风消音，还要被坐下。等一下你要发言，你再发言，请坐，你请坐。陈光轩今天还自备喇叭、麦克风，讽刺意味十足。议长钟东锦前一天批他脱离议程，不该在二三读质询、制止发言，本来就是议长职权。但陈光轩反驳，他不是审查小组成员，本来就只能在二三读提出意见。如果今天是讨论这个结婚的事宜，我们当然就针对结婚讨论。你不可以结婚的时候讨论到生小孩，觉得现在的年轻人真的不太。不是那么懂世故了哈。一改前一天不受访，钟东锦今天火力全开，到台北去，然后指控自己的苗栗，让苗栗变成很不堪，让外界的人耻笑。你觉得这是一件光荣的事吗？我觉得不是。钟东锦前一天还借机抱怨，有议员上电视说他没收议员发言权利，根本子虚乌有。议员曾文学跳出来指控，还说没有没收议员发言，说没有这件事情，我自己最后入座了。我发言了一次完之后，接着议长请议事组的人把一大堆资料放在前面，然后扭曲我原本跟议事组说的东西。那我要捍卫我自己的权利啊！我不断的举手，举了七次、八次，议长就是不点我，就是点其他的议员。挑战县长大位的钟东锦屡屡遭到在野党议员的质疑，累积的发言心结也让苗栗县议事堂再掀波澜。三立新闻黄孟贞苗栗报道。